蜗牛探西游第14637。闻仙肉蜗牛散步，我们都知道唐僧团队取经成功之后，唐僧和孙悟空都成了魔，其中唐僧排在倒数第二位，孙悟空排在倒数第一位。那么在他们两人成佛之前，排在倒数第一的是谁呢？他有何功德也成了魔？我们先来看西天的排名。大众合掌归一，都念南无燃灯上古佛，南无药师琉璃光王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财光佛，南无旃檀功德佛，南无斗战胜佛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原来排在唐僧之前，也就是原来排倒数第一的是财光佛。南无就是向某某致敬的意思，财光佛可能知道的并不多，其实它是以辩才无碍说法度众的一尊佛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他的口才特别好，而且这个口才表现在讲解佛法道理方面，圆通，言辞流畅，毫无障碍。大乘起信论云，或令人知宿命过去之事，亦知未来之事，得他心智，辩才无碍。在古印度，不仅有大乘佛教，还有小乘佛教，两派之间经常开展辩论，谁也说不服谁。就像现在一些辩论赛一样，你说你是对的，我说我是对的，那就要拼谁的口才好，掌握的知识多。当年玄奘法师在天竺学习，最擅长的就是辩论。在曲旅城举办的佛法辩论大会上，他单挑18个门派，不仅折服了大乘佛教，还折服了小乘佛教。所以在他准备回中国时，印度大小国王都舍不得让他走，纷纷给他绿卡让他留下，但玄奘法师坚决拒绝了。财光佛就是大乘佛教中像玄奘一样的辩论高手，因为财光佛口才太好了，所以很多人皈依归头依靠他，能依众生根基说法，其辩才无碍，普照群机。财光佛才有一个本事，能解除天行、天牢、天谷之厄，天行者天降的刑罚，天牢指犯罪入大牢，天谷者指受自然苦害。也就是说，通过他的辩论能帮大家解除天灾人祸，但干了大坏事的除外。他的作用有点像今天的律师，他们对法律精通无碍，可以随时帮助雇主扳回一局。口才特别好的能把死的说活，活的弄上天，最终解除他的牢狱之灾。有时我们觉得他们不近人情，但他们却是以法律为武器，虽然有时合法但不合情，大家也没办法。